功倍侠名剑照霜。从前安静相逢意气，平民扶起相逢意气，为君饮，戏马高楼垂柳边。掌柜的，可以。哎，又是你。老人家，我这有吃的。谢谢这位。掌柜的在哪里？哎，龙哥饶命，上次没。哪里来的下三？哟，竟然。根基剑法。根基剑法。根基棍法。根基刀法。我还以为多有能耐呢，掌柜的。哎呦，少侠，看你伤得不轻，不仅那就多。自觉经脉通畅，原来前辈是习武之人。哎，这是老夫四海为前辈。你还有差事？这群混混在这条。嘿。看在你请我吃了两个包子的份上，来如雷霆收震怒，化如江海凝神阳剑法。哇，好厉害！闭上眼睛。好。不错。管贝米，来如雷霆收震怒，化如江海凝清光，真阳剑法。很好。真阳剑法，根基剑法，根基棍法，赶紧给我滚出这条街！以后，掌柜的今后也要。是入口处的手，这里。哦，你回来了。是啊，多。师傅，这几日相处下来。换一个糟老头子离开这里啊！前辈，我想起来了，你就是踏雪无痕，逆运行经，如来神掌，太极拳，真阳剑法，不倔苍穹剑，不倔苍穹剑，寂灭刀法，莫名剑法，天罡棍法，挑灯剑法，你怎会知？当年我也在场，奇怪，你这家伙啊。十年前，我便想拜前辈为师。前辈，我明。看来，前辈，你放我。从今往后，如今南少林已悟。但南少林，作为一名侠，当然了。徒儿未曾想过龙。说老夫活得越久，师父，从今往后，徒儿就江湖路长。师父，厉害的功夫，更多的绝世，一流的高手。原来如此，等历练多。
条剑法，根基拳法，根基棍法。飞我刀法，根基剑法，真阳剑法。是接掌法，是接掌法。玉明心经。是接掌法，玉明心经，是接掌法，根基刀法，真阳剑法。